位于高雄市田寮区的大冈山高尔夫球场，距离国道3号只有3分钟车程，交通便利。进入会馆，映入眼帘的就是落地窗外的日式造景水池及球场美景。球场景观设计是由日本设计师渡边宏操刀设计，以花莲的风化石为主要素材，仿照黄山实景来做造型。而球场水池更是一大特色。 充分利用地面地表水资源为原则，然后设立大概14、15座的大水池。那当然也提供了这个球场的一个特色，就是提供一些水障碍。那我们树也都是10几年的老树，所以我们球场的最大特色就是树很高很多，然后水池很宽很多。水池及大树多，也让大冈山球场享有森林球场的美称。 大冈山球场球道长短变化符合国际水准，球道依自然地势设计，其中最有特色的球洞就是第2洞 Par 5难度1的球洞，白 T 就有598码，红 T 482码。开球时右侧有 OB， 左侧有树林，而球道中右侧又有大水池延伸至果岭前。这一洞考验球员距离与方向的掌控。大冈山球场是全台湾唯一有19洞的高尔夫球场，多出的一洞是备用球道。 且球场有夜间照明的设备，在灯光及星光下打高尔夫球，提供怕晒黑的球友另外一种选择。陆续我们会有一个开发案，就是大冈山花园新城的开发案，那会结合球场及我们球场的一些腹地，一个是饭店，一个是别墅区，然后会有一个综合的旅游休闲运动中心。除了将球场打造成高尔夫休闲度假村。 大冈山球场更是经常举办比赛，长期培训许多青少年选手。像日巡赛女子选手蔡佩颖就是大冈山球场的培训球员。卓建宏希望让大冈山球场成为南台湾高尔夫培训基地，让高尔夫向下扎根。罗开新闻叶军、许文昌高雄采访报道。